有招口烟运动，帮助改善打鼾。很多人被打呼困扰，除了自己睡不好外，还会吵到别人呢。这部影片就来教大家5种在家就可以做的口烟运动，来让打呼的频率减少，声音变小吧。以下的口烟运动就像我们去健身房一样，3天捕鱼2天晒网的去，是看不到效果的。建议大家在3个月内，每天至少做10分钟的口烟运动哦。现在我们一起来做吧。将舌尖靠在上排牙齿的后面，舌头慢慢的向口腔后侧滑动，感到有瘙痒感是正常的哦。舌头感觉无法再往后了，就先放松舌头，再回到上排牙齿的后面。这个动作请重复5到10次。尽可能的伸出舌头，看着天花板，试着用舌头去舔下巴，让舌头维持在下巴附近，保持10到15秒，然后逐渐增加持续时间。这个动作请重复5次。将舌头向上往上，舌尖朝前，然后尽量让整个舌头往上顶上颚，保持这个姿势10秒钟。这个动作请重复5次。将舌尖抵住下排牙齿，然后将舌后端平贴在口腔底部，保持这个姿势10秒钟，并重复5次。将舌头先从口腔内部抵住右侧脸颊，再用右手手指从脸颊外面推舌头，同时舌头要出力抵抗手指，不要让舌头被手指推开。保持这个姿势5秒钟，并重复5次后换边做。大家都学会了吗？虽然口烟运动有一定的帮助，但并不是所有打呼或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都能靠口烟运动改善哦。建议有打呼还是去找睡眠医生，或是先到科林睡得美网站确认看看自己是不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哟。